大家好，我是小丹。炒芹菜时记住不要焯水和直接炒了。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个炒芹菜的小窍门，保证你做出来的芹菜脆内入味不塞牙。一起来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把芹菜，将叶子摘下来。芹菜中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和各种矿物质、营养元素。很多朋友平时在烹饪芹菜的时候都是直接把芹菜叶子摘掉扔了，那样太可惜了。芹菜叶中含有大量的钾元素，对于降三高有很好的帮助。摘下来的芹菜叶我们可以留着，用来做汤、当配料、烙饼还有炒鸡蛋都特别的好吃。先把叶子放一旁留着备用。大家在买芹菜的时候最好选择这种西芹，这种芹菜吃起来又香又脆又甜，口感特别的好。将芹菜的筋撕去，这样芹菜吃起来会更加爽口，不会塞牙。然后再用刀把芹菜干从中间划开，这样能更好的方便入味，并且做出来的菜也会更加的好吃。全部划开后再把芹菜切成3公分左右的小段，切好后装入盆中，在里面加入1勺食盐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腌上15分钟，将芹菜中多余的水分腌出来。腌制过后的芹菜吃起来更加脆嫩爽口。接下来准备一把木耳放入碗中，往里面倒入适量的温水，再加入1勺白糖，少许食盐。加白糖能使木耳快速泡发，加入食盐能使木耳营养不流失。先用手充分的抓拌均匀，抓匀后先放一旁泡发备用。准备1根洗干净的胡萝卜，先把它切成薄薄的厚片，再改刀切成粗条。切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准备半截大葱，将它切成葱花，切好后放入盘中。准备一把大蒜切成片，把这2种食材放在一起，给整道菜增加了浓浓的香味。切好后和葱花放在一起，再剪几个干辣椒段备用。碗中打入3个鸡蛋，在里面加入几滴白醋，少许清水，这样既能去腥增香，还可以使煎出来的鸡蛋更加的蓬松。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，使蛋清和蛋白充分融合在一起，尽量多搅拌一会儿。再用筷子给它调几下，像这样就可以了，先放一旁备用。这个时候木耳也泡发好了，体积明显变大，在里面加入1勺面粉，用手抓拌均匀。木耳的表面残留了很多杂质和灰尘，加面粉具有很强的吸附性，可以把木耳里边的脏东西和杂质全部都吸附出来。大家看一下，里边的水已经变得非常的脏了，把水倒掉，再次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把它多清洗2遍就可以了。洗干净之后将木耳控水捞出，放入盘中，将木耳撕成小朵，这样能更好的方便入味，并且炒出来也会更加好吃。全部撕好后放一旁备用。这时芹菜也已经腌好了，腌出来很多的水分，而且变得非常的脆嫩，还很有韧性，像皮筋一样，特别的有弹性。将腌出来的水倒掉，再往里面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把芹菜清洗干净，把盐水洗掉。很多朋友在炒芹菜的时候喜欢焯水，其实那样做芹菜香味不仅消失了，还流失了很多营养，寡淡无味不好吃。如果直接下锅炒容易炒不熟，像这样简单的处理一下，效果明显就不一样了。把芹菜洗干净之后再将它控水捞出，放入盘中，将切好的胡萝卜加进来，
加入少许食用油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这样芹菜在蒸的时候不容易变色，色泽翠绿诱人。锅中提前烧开水，将蒸笼放上来，再将芹菜、胡萝卜倒进来，用筷子铺均匀。很多人这个步骤习惯焯水，其实用蒸的做法营养更不会流失。盖上盖子蒸1分钟就可以，时间不用太长，这样不影响芹菜脆嫩的口感。时间到了，打开盖子看一下，芹菜特别的翠绿，胡萝卜也非常好看。先将它们盛入盘中备用。锅里面加入1勺食盐，将木耳倒进来焯一下水，焯水的时间不宜太长，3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将木耳焯至断生，焯好后将它控水捞出，放入盘中备用。锅中倒入适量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将鸡蛋液倒进来，先不要着急翻动它，等鸡蛋液定型之后再用铲子把它炒散开，将鸡蛋炒成大一点的块儿。像这样就可以了，先盛出来，再起锅倒入适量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将葱片、蒜片、辣椒段倒进来，先把它翻炒一下，炒出蒜香味儿。炒香之后再把芹菜、胡萝卜倒进来，继续给它翻炒均匀。炒好后将木耳、鸡蛋块加进来，再次翻炒均匀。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儿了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，感谢您的支持。下面调个味儿，在里面加入1勺食盐，少许鸡精，1勺生抽，用铲子翻炒均匀，使调料化开。芹菜本身香甜味浓郁，所以说不需要加太多的调味品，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就可以了，出锅。装入盘中就可以美美的享用了。这样一道简单又美味的芹菜炒鸡蛋就做好了。这样炒出来的芹菜颜色也非常的漂亮，看着就非常的有食欲，口感翠绿，色泽丰富，不放肉却有肉香，清脆爽口，这样一大盘都不够吃的。吃起来香气四溢，营养又美味，再搭配上木耳、胡萝卜还有鸡蛋，营养真的是特别的全面，开胃好吃又解油腻。过年大鱼大肉吃多了，尝上这么一盘素菜，真的是特别的香，做法也是特别的简单，很适合老人和孩子们吃。喜欢的朋友就抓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我是小丹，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美食视频，记得关注哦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拜拜，我们明天见。